欢迎收看本节目，我是主持人小强。虎扑11月25日讯，今日勇士球员凯利乌布雷接受媒体采访，谈到了勇士高层和老板。加盟勇士无疑让我非常兴奋，我能够为一个真正在意球队本身而非媒体对球队的报道的老板效力。对我来说，我只在乎球队的基础，球队有美好的基础就能有美好的未来。乌布雷此前被太阳交易至雷霆，又被雷霆交易至勇士。2019-20赛季常规赛，乌布雷场均上场 34.5 分钟，得到 18.7 分、6.4 篮板、1.5 助攻、1.3 抢断、0.7 盖帽。编辑 Venus 30。今天的节目就到这。如果您喜欢我们的节目，欢迎点击订阅收藏不迷路。